咱这是李小和平台湾文化广播电台电号543的节目。来，今日咱要来讲有关手机的这个伊的音效声音啦的部分，来探讨这个手机关于音效麦克风这部分的一寡问题。咱知影真侪人即嘛拢用手机来看这个影音节目不管你是看 YouTube 也好，还是利用伊来听这个 MP3 就是这音乐啦通常有当时咱会问咱以前咱常伫用的这个 MP3 player 咱叫做随身听MP3 的随身听真侪这音乐拢会去装在手机内底无就听这个网络顶头的这个声音这音乐来看影片因为现在大家拢是人手一只手机所以说对手机的要求都是不是跟他讲电话啦包括照相包括把它当作你的随身听大有人在有的人在街上外出的时阵他为了要求到声音的效果比较好会戴耳机现在我戴的这一种耳机做节目用的这一种那种大的耳机其实在街上戴这个耳机走也是相当危险因为你也无法度听到周围的一寡声音虽然讲话讲会用的互你加减听到，但是你有可能很容易分心比较小的声音没听到车啦我们边仔驶过来二喇叭你当然听得到无你的时阵尤其这摆电动车拢因为拢无声呢我倒摆敢若莫名鬼的不一个阮边仔呢走过无像以前个引领的声尼戴耳机讲起来足危险的不管你戴什么耳机啦在家奉劝大家行路的时阵唔好戴耳机听音乐比如讲你行路你要听电话无要紧因为电话耳机一般电话耳机专用的迄款的拢是一边嘛看你要到左手边左耳右耳都可以啦当然咱的耳机若是讲耳塞式的这一种或者挂耳式咱会用挂一边另外一边莫挂为着你要听电话为蓝牙耳机嘛你用挂一边嘛因为当作你要听电话免持听筒安尼伫使用安尼这样还好啦还好咱即嘛正题啦咱来讲咱今仔要讲的这个手机顶头的这个声音的部分咱知影这个手机那以前啦不管你是用苹果还是巴拉啦咱巴拉就讲 Android 手机啦这个手机伊拢有一个声音的输出声音输出有两种模式嘛一种的用本身手机顶头的喇叭另外一款就是利用耳机耳机的这个插座输出那一般咱带手机顶头直接要听这音乐还是声音来讲咱来用手机顶头的喇叭伊的音质普通拢是未讲偌好啦是安怎讲呢因为顶头耳机顶头这个喇叭伊无这个共鸣箱没有共鸣箱所以它的低音出不来它低音出不来它的高音也不是太好啦大部分就是那种
差不多中音的部分啦，吼所以讲会那样来讲啦，吼，有声就好啦，有听到就好啦，电话就是安尼嘛，电话本身伊的这个音质咱的要求并无悬，咱电话一般咱电话机要求这个音质有的人会用电话广播电台话有咧唱歌唱卡拉 OK 用电话音质拢袂好，因为电话伊的这个取样声音的取样力啦才8K 尔，才8K 这8K 这是一个概念啦咱用在比较的一般 CD 这个光碟啦咱的 CD 的唱片是 44.1K 它的取样频率是 44.1K 电话才8K 尔啦录音大 22.05K 拄CD 的一半上悬的就是 DAT 迄款的都咱所谓数位音响像 MD 啦有一些比较高传真包括 HDMI 输出这些较48K 取样频率的相当的高这取样频率是按怎解说呢咱用这电话这个声音8K 讲起意思就是讲在一秒这个时间一秒足短的时间伊甲切做8000份8K 啦8000份，然后把这个声音1秒钟这个它在产生这个声音它解析度把它解析到8000分之一如果你越高的解析度的话，声音会越逼真8K 的话大概听不到低音高音大概也听不到了，只剩下咱讲话声音这个声音有法度做，伊的取样频率就是安尼若是讲甲这个 CD 品质 44.1K 那就44100这样它的取样频率就相当的高所以它的音质会很好手机先天收到这个喇叭没有共鸣箱也没有低音高音也不怎么样大概就是剩下中音部分比较好一点但是不是因为手机伊的喇叭伊顶头的这个喇叭不好就代表手机它没办法让你听到一些高品质的音乐高品质的声音它里头它的声音的处理都是数位的处理方式所以说也传真度足悬呢问题敢若出来这喇叭尔为手机的喇叭更加简单伊就一个喇叭尔若是你无用扩音的时阵用扩音咱能够声音要放较大声放音乐算伊拢会自动用扩音的模式若是毋是伫个听音乐你听电话的时阵咱就有当时无需要讲咱讲电话的声音叫别人听去嘛所以讲咱会用的跟一般话筒一样拿到耳朵边声音就较碎其实他的工作他是自己会调制的所以讲一般手机顶头差不多真侪拢是跟一个喇叭尔啦嘛有迄个两个喇叭的喇叭那都薄型都是像手机用的喇叭跟一
一般我们家里用的那种大的音响，那种喇叭是不一样的结构哦。手机的喇叭用所谓压电式的喇叭哦，压电式PLO 哦，也许用压电式蜂鸣器的原理哦，在一个两片这个金属片钉头它通电，然后造成它扭曲扭曲的时候，如果你扭曲的频率高的话，它就会产生一个声音出来，然后这个频率的变化就是你的声音的加输出嘛所以说它是用这种方式所以几乎跟我们一般的喇叭不一样，结构相差太多了啦。一般我们喇叭都是，不管你是那个动圈式或者动磁式都有麦克风也是同样有这个结构它是用线圈去跟磁铁这种相磁的作用去推动你喇叭的直喷，所以说它的音域比较宽它可以有很高的频率输出，也可以低频输出，也可以尤其更好的，它还把喇叭分成高、中、低三种阶段的声音，用不同的喇叭来表示来输出在耳机上面是不可能在手机上面是不可能它只能用就是最迷你最小的这种压电式的喇叭所以说不好听但是手机上面的声音其实它的声音都是数位的处理方式也就是它不是我们传统的类比方式传统类比方式的话，在传输在一些我们的这些音乐的取得啦包括像以前如果说在类比时代的话它只要在有传输的过程都会有失真在数位就没有失真你最终出来的资料都是数位的资料，经过一个叫做类比一个数位转类比的一个转换器就是 DAC 就 Digital to Analog Converter 经过这个 DAC 的 codec 这种解码器把我们里头的零与一的这种资料这种数位的资料转换成类比，然后声音呈现出来。所以说在呈现过程就没有所谓的失真的问题杂音呢杂音是都在类比这边会产生的比如说我们常会碰到有一些像这种一些高频的干扰声音或者是低频的像那一些我们的交流声我们因为我们家里用的是交流电嘛而且60赫兹有时候会跑到我们音响的里头跑到音响这个声音里头就有那种所谓的 hum 的声音较歹的音响你会听到有迄个 hum 的声音有迄个低频就低频的迄个交流声无就是一寡较悬的遐个高频的干扰的声音，但是在数位音响上面是没有，尤其手机手机数位音响它就没有这一些杂讯，所以在手机上面你要听音乐的话，如果你不透过手机的喇叭手机上面那个喇叭，你透过耳机来听，你可以听到很好的音乐很好听的音乐，或者你透过手机上面的蓝牙
传输到你的蓝牙喇叭上面或者蓝牙耳机上面，你一样可以听到很高的音质的这些音乐因为咱那不透过手机上面的喇叭，你接到用接线也好，用蓝牙也好不管用什么方式，只要拿到外面来再透过其他的喇叭一般的我们这种传统的这种喇叭来播放的话，声音都不错。但是一般在家里的话，有可能你把手机拿来透过蓝牙喇叭播放出来，但是在外面呢在外面咱坐车啦，还是伫一个外口的所在，咱要听较好的音乐的时阵咱都需要一个较好的耳机那较好的耳机这个一般耳机用这种耳罩式的耳机，就是讲大粒的这款的耳机伊的这个低音效果、高音效果拢袂歹。本身这耳机拢是全音域的耳机那是较俗的耳机一粒免100块的嘛有迄个耳机低音根本都跟你的手机顶头的低音同款拢没办法表现出来它大概高跟中音比较好一些。但是有当时咱耳机咱若是无用这耳罩式耳机咱用一般这比较小型的耳塞式的耳机，或者挂耳式的耳机，这种的话要互音质较好的嘛是做会到呢咱用买较好的这个耳机较好的耳机这个价小差足多阮一粒上俗的几十块100块有通走的款的那个就是一般手机会加一寡这个耳机互你用因为耳机还有带麦克风的那种那种都是比较低价的啦但是也不一定比较高阶耳机比较高阶的手机它会附比较好的耳机譬如iPhone 它甚至附到Beat 那个 BAT 那个是耳机中的劳斯莱斯迄一个耳机当然一个牌子有足多款型的耳机啦上俗的几百块嘛有。但是咱你讲的像一个比较高阶的这种耳机以前叫做 Monster 叫做野兽Beat 嘛野兽这耳机这个耳塞式耳机一个偌多呢一个拢差不多至少5-6千以上啦上万嘛有一个囝尔赚咧耳的这个耳机的效果就不一样了低音弄得出来那个整个音域啦从高中低都表现的都很好讲实在一分钱一分货咱嘛不一定要追求到用那么高价的耳机。其实我在外面看到了耳机有一些耳机几百块，它的效果也不会太差的咱跟他打个分数啦像那几百块变到几千块的啦这个耳机咱若个甲拍80分来甲这个 Beat audio technology techniques 还是加多像一寡这个大厂Harman Kardon这的耳机来讲甲几千块咱甲拍分数嘛是差不多是90几分尔啦所以为着这个10分的这个效果啦
我们付出那么高的代价，是不是值得？我就有人看人家己啊啦，因为本身啊，你若要听好的音响，也是带厝的啦。因为耳机顶头虽然讲用咧袂歹的音响，但是你的来源啊，如果是不是很好的一个音质，你也没办法发挥出来嘛。尤其 MP3 很多它的压缩过程，辗转压缩有的除非你自己用你的 CD 自己压缩 MP3， 用比较高的音质来压缩，否则你有当时可以下载的东西，有时候那个下载回来的连这个 CD 品质都没有嘞，可能只有到这种能讲的 22.05K 录音带的音质所以讲这个耳机固然是重要啦你的来源这音源也是很重要你若想要听较好的带手机要听较好的这个音效当然你就要去选择啊第一类对选择你这个手机本身它的声音输出，它有没有办法提供高音质的输出以 Apple 来讲以 iPhone 来讲iPhone 的音质通常都不会太差啦但是它也是要看哪个机型以现在来讲，现在的手机越做越薄薄到没办法去在手机上面有一个耳机的插座，因为耳机的插座是 3.5 mm 就是0.35 公分啦足水咱这个耳机那个插头一提来看就知很小，但是不够小现在的手机越做越薄薄到那个 3.5 mm 的插座都没办法装在手机上面，所以现在像 Android 手机很多它就把这个 3.5 mm 那一个耳机的插座把它省略掉了因为它要做很薄，它的耳机输出就用 USB 输出，而且都是现在比较新的像 USB 3.0 3.1 啦它是有透过 Type C 的 USB 接头Type C 的接头现在手机都差不多用 Type C 啦以前还可以用 Micro USB 啦现在差不多拢是 Type C Type C 的好处就是它没有方向性跟 Apple 的这个USB 他们的规格啦的 USB 是一样，都没有方向性。以前的 USB Micro USB 的接头它是一个呈一个像梯形状它有一个方向性，你反过来插是插不上去的一定要一定的那个方向才插得进去那 Type C 随便你正反都可以插得进去这个 Type C 出现耳机现在一寡没有耳机孔的这种手机它的声音输出就是从 Type C 的 USB 的输出这个端子这个插座然后输出这个 USB Type C 的USB 的插座它的功能就多了，它可以让你充电，可以让你传输，可以让你当做耳机只有一个插座
有时候会觉得不好用啊，因为有人时咱要拿充电，咱要听物件，是讲有当时咱要拿充电个用的像 Type C 的话，它的充电跟以前我们用的这种 Micro SD 差很多因为本身它可以提供比较大容量大的电流啦可以让你的充电速度也快，然后同时它的传输速度也不一样所以讲这个 Type C 的出现就可以改变很多我们在手机上在有关于声音输出也好，或者资料传输手机跟电脑或者手机跟手机之间 OTG 这一些机外的一些储存装置的连线都可以改善很多，所以主要这 Type C 它的这个规格跟以前我们看到的Micro SD 差实在太多了咱看伊接头嘛知伊接头以前这个 Micro SD 伊的接线敢若5条尔5条一个就是电源嘛电源正，一个是接地一个是屏蔽另外2个是 data 是资料的正跟资料的负就是它的相位差啦的这种结构，所以说它线上面呢那一条 Micro USB 的接线上面它实际只有4条另外呢一个外面的一个屏蔽但是到 USB Type C 的时候都不同款了，那个接头没有方向性，而且它的接头多它的品质也更好它的接头总共有24 pin 24个接头接点，咱一般才5个尔嘛24个，它每边有12个每边有12个接点，所以正反面呢刚好24个你插唔对边无要紧，无迄个对边唔对边的问题，它是对称的所以讲伊有这多这个接点通来使用它就可以提供更快的一些连线的服务，包括我们在一般的这种通讯铺里头常看到的 RX receive 跟 TX transmit 这个接收跟发射应该来讲它变成它可以在不同的2个装置上面它可以有这种传输的方式，跟传统的 USB只有一个 data 正 data 负的这种传输方式不一样所以说它速度变得很快，同时它接头又多它可以把它做其他的用途，譬如说有专用的这一种接头，它直接把声音跟麦克风也就是声音的输入输出利用这接头来做输出但是大部分的这种比较这种所谓的 USB 3.0用 Type C 的接头的这种耳机或者一些外接的一些声音的这一些设备它是用外接的这种 DAC 外接的解码器数位对类比的这个转换器所以说它的传输全数位，不像耳机线是类比
它的音质会更好。好，咱小休困一下，较等下之后继续。大家好，我是江志峰。你今麦所收听的是绿色和平广播电台 FM 97.3。工商社会，大家上班真无闲，加上天气搁遮热，胃口拢无好，真正毋知要煮啥物较好食。森龙小馆推出简单搁方便的牛肉汤，会当做正顿，也会当做点心。葱烧牛肉汤3包，清炖牛肉汤3包，咕噜猪脚金栗汤3包。只要绿色和平的听众，搁再送葱烧牛肉汤2包，安尼总共11包，才1380块。11包才1380块哦，真方便。只要面甲沙沙的，牛肉汤你电锅甲吹吹的，做一碗香滚滚的牛肉面，方便搁好食。11包1380块，货到付款。29730409，29730409，谢谢。儿子啊，早上邮差送来一张国道通行费欠费的行政文书，上个月过户给你的车没有缴通行费吗？哎呦，爸，我忘记去缴通行费了啦。按时缴交通行费是我们应尽的义务哦。你赶快去申办 eTag 自动储值和电子账单，办完以后啊，就再也不会忘记缴费了。上国道请按时缴交通行费，以免受罚。查询通行费详情，可洽客服专线0277161998或下载 ETC APP 查询。以上广告由高工局提供。大家好，我是曾婉婷。在资源匮乏的花莲地区，目前有1000多位植物人及重度失能者。为了疏解这些家庭的困境，创世基金会正筹建花莲分院，邀请您支持筹建计划，让我们一起把爱找回来。爱心专线0289664306，0289664306。啊，后辈啊，你敢知影政府有提供什么社会福利无？我知，亲像急难救助、老人福利、身心障碍福利，或者是国民年金。哈，这么多哦！嘿啊，早起8点到暗时10点，你都会当打免付费的专线1957，若有专业的社工为你服务，必要的时阵，还会通报给政府也是公所提供协助哦。安尼我进来了解一下啦。1957欢送温情，以上是卫生福利部广告。阮拢是伫这在等待，抱你轻松过日子，想你，有1.3 FM。咱这是绿色和平台湾文化广播电台电脑543的节目，来，咱过来继续讲今仔日的主题。咱今仔是讲手机顶头的音响啊。好，咱若有当时啊，要想讲要听较好的，带手机要听较好的音乐哦，较好的音质的时阵哦，譬如讲。这Samsung 三星啦它就有提供一个比较高音质的一种输出的模式啊，那种模式叫做什么呢？叫做 UHQA， 就是 Ultra High Quality Audio 啊，这个咱讲的这个 UHQA。它是 Samsung 的一个专用的它的一种耳机一种声音输出的模式。通常啊，我们在用的手机，如果说你用的是 Samsung 的手机，上面音效上面可以设定一个叫做要不要开启 UHQA 有一个这个设定，通常我们会把它打开如果想要听好听的，会把它打开打开以后你若无挂耳机啦你跟它用一般性手机上的喇叭你可以正常的听到音乐，但是你听到音乐并没有比较好你要听到比较好的，就是把这个UHQA 这个开关可以把它打开，然后你就戴上耳机你就可以理论上是可以听到比
比较高音质的音响，但是往往你会失望啊，因为你用一般的耳机，你把这个UHQA 的这个音效这个打开的时候，你听到的是杂音，一串杂音，那根本不是音乐，就是噪音。为什么呢？因为它这时候的输出就不是一般的 analog， 不是一般的这种类比输出。好，你要用这个 UHQA 的耳机或者外接的一些音响设备，你才能够听到这正确的声音比较好的声音，比较好的音乐而且这一点有些人想说看我这个好像有这个功能打开用手机听手机的喇叭听，没有听到什么比较好的效果换耳机都会碰到这个问题所以说在家你若是有这个需要的时阵，你的耳机就要换一个了换这种UHQA 的耳机就可以达到比较好的效果。但是因为这个 Samsung 的手机的使用者还算不少了市占率蛮高的，所以它的相关的它的产品还是可以很容易可以买到如果说真的有需要那你真的就要花点钱这样可以听到比较好的音乐在 iPhone 也是一样。iPhone 在现在已经就没有所谓的耳机孔嘛它是利用那个它的 USB 用 USB 的它的专用的 USB 的输出，那它本身它是用 Lighten 这一种方式，所以它的耳机以前你用的耳机那种 3.5 mm 的耳机插头的这种耳机是没办法使用Android 嘛赶快所以说呢拄到这款的时阵就是你应该就不是要换 USB Type C 或者用 Lighten 的这种耳机不然你就没办法利用耳机来听音乐的这是加最现在比较新的手机都是这样的设计如果你还是坚持要用以前旧的耳机的话大概买手机你要注意一下它有没有耳机插孔有没有那个插座了没有的话还要再花一些钱去买这个那 Type C 的耳机但是如果说你能够获得比较好的音效的话还蛮是值得啦好咱现在过来讲这个一般我们耳机孔一般这种手机的耳机孔既然是耳机孔，那我们用的这种耳机是由耳机跟麦克风组成的这个所谓的耳麦如果我们用这一种耳机在讲电话的时候声音是当然就是用耳塞嘛然后它的麦克风就在你的耳机的线上面你可以很清楚的看到有一个麦克风在上面怎么是一个孔一个耳机的一个插座了能够使用麦克风又能够使用耳机呢听声音呢所以说已经跟我们传统在使用的耳机又不太一样。你拿一个一般的耳机跟这种耳麦，你仔细看它的插头就明显的不一样
虽然一样是 3.5 mm 的耳机的插头，但是有耳麦的它的结构不太一样它的上面的金属环多一环出来加一个迄个接头出来一般咱看到的就是讲立体声的耳机插头是尖端另外有一环，然后最后那一环是接地所以说有左声道右声道先嘛右声道左声道接地我们看到一般的耳机的插头是这样，但是手机顶头的它都不是结构都不是这样，它多一环出来那一环就是麦克风，但是麦克风并不是摆在多出来的那一环一般咱是上尾迄个金属上最部分迄个是接地，但是在手机金属上最迄个我们认为是接地的地方，那并不是接地，那是麦克风的输入接地就是多增加的那一环上面为什么要这样做呢？这是为了防止这个输入输的串音用接地来做间隔你会感觉讲那我一般的这手机我得一般的耳机插落去，我嘛用正常听到音乐用耳麦嘛是同款用听到音乐拢同款它的接地又不是同一点其实它的奥妙就是它那个接头上面，因为你如果是在用一般的耳机它没有多出那一环，它整个多出的那一环部分就是接地的，它就在里头就把接地掉了，那也就是说你的麦克风根本没办法的讯号没办法进去本身你那耳机就没有麦克风嘛所以说就没有这个问题有时候我们会需要像在手机上面做一些声音的输入这问题就来了咱知道一般电脑有一个声音输入跟输出，就是电脑后边有三个孔三个耳机孔一个是那个粉红色的那粉红色那个叫做麦克风的插头的插座绿色的那一个就声音的输出声音的输出就接到喇叭啦或者接到扩音器另外一个蓝色的蓝色那个插头那个是什么呢？那个输入跟麦克风一样是输入，只不过麦克风输入那个是麦克风专用的另外那一个蓝色那一个是音频的输入它的输入信号要比较大一般就是你可以把外面的音响的声音透过蓝色那条线送进去电脑里头，到电脑里头去做一些声音的处理包括像录音或者把那个声音转成MP3 一些这种数位的资料像这种情况在电脑我们可以这样做，但是在很多笔电只有一个孔以前比较老的笔电它可能一样有3个孔一个是麦克风一个就是绿色这个叫 line in 另外一个就耳机的输出叫做 line out， 也可以叫做 earphone out 像比较旧的笔电会有3个孔比较新的
就剩下一个孔，然后这个孔跟手机是一样的，一样的一个孔啊，但是它的接法就不一样了它的接法通常如果说我们要用手机来录音有一种方式就是用手机上面的麦克风来录音啊，这样的话录音的效果绝对不好比如说有人说那我要录个音乐啊，我又不会用 MP3 来转换，直接把这个手机拿到一个比如说床头音响啦，或者是怎样的音响啊，直接播放把它录下来啊，这样声音很糟糕比较好的方式就是讲咱问你的声音不透过麦克风直接把声音送进手机，跟送进电脑一样去做录音啊，这样的话效果会很好会根本就没有这个环境的杂音这边呢走呢我们可以通常我们可以去买一个叫做什么呢？叫做这种耳麦的插座了它可以把你转出一个麦克风的输出跟麦克风的输入跟耳机的输出就是等于一个头出来一条线头出来，会有两个插座一个是接传统的耳机一个接到麦克风我们就利用这个麦克风的这个输入通常如果你外接麦克风你就可以录音如果我们不经过麦克风的话，我们就可以把这个输入这个线直接也有很多套件可以买的如果自己会做的话，你自己做一个衰减的一个电路，因为麦克风的输入它的增益它的 gain 就是放大率的会比较大。那你一般我们把声音要透过麦克风这条线送进你手机的时候，往往讯号会过大会造成失真所以还是有可以去买这种现成的东西不然就自己做一个比较简单的一种衰减的电路，用一个可调的一个电阻可变电阻你自己再做一个很小的设计，也可以这样接啦通常一般有时候我们做直播的时候有时候就会用到这种东西虽然现在直播有些是用蓝牙的这种麦克风它直接就是用一个蓝牙的一个接收器外接的接到我们的这种蓝牙的麦克风，然后再透过蓝牙的接收器从耳机从手机上面的耳机的插座直接输入到你的手机这样也是可以的所以说那个插头啦手机上面那个声音的插头要弄清楚不是我们平常会去想到的最外面的那一圈是接地，不是那一圈是麦克风的输入有时候你搞没有把它弄好的时候甚至你连耳机听到的是串音左右声道合在一起麦克风不工作虽然不会把手机弄坏了但是有时候我们要做有一些直播有需要外接的声音又不想透过麦克风的时候，咱都爱来处理这些都有通买外面的像一些电子材料行
这些都有卖哦。耳机手机店就不一定有了哦，毕竟这个是比较专业一点哦，不就找较大间呢哦。这就是在手机在声音上的处理哦，咱来注意的代志哦。好，过来咱手机顶头，除了以本身以这个硬体的部分它都是用数位转类比的方式去处理这种声音。在这个处理过程当中它是利用了很多这种数位的线路在处理这一些声音，包括什么呢？包括它不只是用硬体它还用大量的软体来处理这些声音的部分跟平常我们的耳机插头这个插座来的有一个本身有一个开关当插座一个插头插到插座里头，它会自动会断开这个声音连接到喇叭，但是在手机上面是没有这一种装置的它里头空间也够小了它是直接用减资的方式去减资有没有一个耳机插到这个插座上面如果有的话，它就做切换的动作这些切换动作都是数位控制所以说在耳机上面在手机上面它这个所有的讯号都没有经过那种实体的开关咱伫手机顶头这声音处理嘛同款都是利用软体在处理不是像一般音响咱有真多这个控制钮包括像低音高音的控制这一些都实体的一种一般的音响都是实体的一个控制钮让你旋转，在手机上面是全数位化在手机上面你要去控制它音质都是用软体在控制一样的一个 MP3 的一个档案，你要去播放出来，你用不同的播放器在播放器就说是一个软体，用不同的播放器播放出来的音效是完全不一样因为那个播放器它是利用软体来控制它的音质现在比较好一点的播放器啦那是说在我们的系统里头所谓的附属的一些音乐播放器上面可能没有一些比较高阶的功能，那在一些自己安装的 APP 的这些播放器的 APP 它就有一些比较高阶的应用包括什么呢？包括有 SEA 的这种效果SEA 不叫做海叫做 sound 声音effect 的效果 amplify 的缩写 SEA。那 SEA 的概念是什么呢？一般的音响有一个叫做高音控制钮，一个叫做低音控制钮，比较好一点的还有一个中音控制钮，通常大概就是3个音质的控制，还有一个音量还有一个可能就是 loudness 叫做响度开关。但是在手机上面的播放器 SEA 它不是只有低、中、高3种声音的控制它的控制它把它切成很多段最少有5段
也就是说把这个声音啊，高中低不止，他把它切成5段，或者切成7段，切成9段，要看播放器的设计所以它可以控制很细微你要低音的部分，要中音的部分，高音的部分都可以自己根据自己的喜好来调整。然后它有一些制式的模式，你是要听摇滚乐啦、乡村歌曲，都可以在里头直接用套用的方式这就是手机听音乐，你可以听到比较好的音乐的原因，就是因为它很多用软体在控制它。好，今天咱就讲到这，下礼拜再见。